事隔五年我又回到东京，头嗰四日我会有家姐陪，之后四日我就要自己一个。由于家姐早我一晚到，所以就算凌晨四点到达，我都可以入住酒店。瞓咗一阵之后，就去咗表参道呢间嘅回转寿司排队，因为都要排两个钟，所以就去咗附近买啲嘢食同附近行下。呢一间面包店位于表参道嘅地铁站入边，想讲佢嘅面包真系非常之高质，个盐可仲系我食过咁多间以嚟最好食嘅一间，食到差啲流眼泪嘅程度。可能因为仲系早，所以个面包食落去仲系暖，每一啖咬落去都有啲牛油渗出嚟。另外我仲买咗呢个明太子包，不过我觉得福冈嗰间会比较出色。雷神啊，我要你可以睇下我雷神。嗯，唔系演员，演员系咪都要揿呢个？可能因为是星期日，所以等候时间都比较耐，我哋都真系等咗两个钟先入到去。呢一间嘅舍利都系混咗啲赤醋，啲食材都系新鲜嘅。不过食物质素以等咁耐嚟讲，真系有少少失望。因为呢个带子虽然好厚，但系就唔够鲜甜。而个汤咧虽然料好多，就汤汁唔够，饮咗两啖就冇晒啦。总结嚟讲，呢一间如果30分钟以内我都觉得可以一试，但系两个钟咧我就唔会试呢间啦。食完回转寿司，我哋就嚟到下北泽，因为星期六日呢度有一个古着市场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但是去到这个古着市场就发觉没有很多东西看，不过就发现到古着市场隔离有一间非常平价的超市，里面的水果是非常便宜，这里的士多啤梨只需要300多日圆就有交易，还有不同产地可以选择。之后我就去到位于涉谷的肉屋横丁食烧肉放题。这一间肉屋横丁是平成原集团旗下的烧肉放题，有两间分店。今次我吃这间分店就是涉谷，它主要分为两个餐，一个是只是吃国产牛，另外一个是包埋国产牛和和牛一起。咁我就揀了连埋和牛的餐，咁就需要6980日圆。另外仲有啲小食可以连 Q 勾曲上网落单。小食方面，我是非常推荐31号的冷面，因为它是有籽味，食落非常清爽，会去除到烧肉的油腻感。而呢一间店铺拎肉就需要拎住只碟去前面肉柜嗰度问店员拎肉。啲肉的品质都不错，但是冇话非常有牛肉味，所以应该就不会再嚟。呢啲全部都是和牛嚟噶嘛？牛节唔系啊，一节唔系和牛，吓，一节唔系和牛，你知啊？我知啊，但系我净系嗌咗两样系和牛咯。我落啦。应该真系条鱼，应该真系条鱼啊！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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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但我都搣烂晒个咩诶裤面，因为我个人系咁，真系条鱼啊！系咪啊？系。第二日我就嚟到竹地市场，其实都是到此一游，因为实在太多人啦。唔中意排队的我咧，就见到很多餐厅都不想排队。
少唔夠。How many spoons do you need? One is okay. Just one? Yeah. Thank you. 但係錄唔出係咪？誒咁佢都幾醒目，咁佢可以擺耐啲。嗯。阿姐，做乜你送我？Thank you. 阿李哥總，阿總總。哇 ！Thank you. 由於下午預約了 Team Lab， 所以就快快手步行到銀座去吃這間天堂。那我就叫了他最便宜的套餐，需要1250 yen， 那就包一個茶碗蒸和面豉湯。他的天婦羅不是清爽那種，油感會比較重，而且我覺得浪油的時間沒有很長，所以吃下都沒有很脆。放置了一陣的天婦羅蝦是比我即刻入口的蝦更加脆。之後我就來到 Team Lab， 我覺得東京的 Team Lab 真的比我之前去過福岡的 Team Lab 更加有趣。其實去完 Team Lab 之後，我都去了池袋行了一陣街，不過就沒有錄片。行完之後就回了淺草吃這間主打貝類的拉麵，湯底非常之鮮，好推薦。第三日的第一餐就來到我非常之期待的 Omakase。 雖然這一間 Omakase 是非常之多遊客吃，但品質真的非常之好，8800 yen 就會有21道菜。其實它有好幾間分店的，不過我就揀了這一間是新宿的分店。它的食材十分之豐富和新鮮，有帶子、海膽、蠔等等。這一個洋葱拖羅卷非常之令人印象深刻，因為它的洋葱非常之甜。它的安康魚乾非常之滑，而且一點都不腥。然後它的蠔茶碗蒸都是非常之鮮味，連我一個不吃蠔的人都是覺得很念念不忘。吃完之後就很想喝杯咖啡，所以就去了隔壁的這間咖啡店買了杯 Latte 和牛角包，兩個都是非常出色，好推薦。吃完這一餐飯之後就在新宿行下，那麼多間商場我就覺得 Lumine S 是最適合我行。751, 751。是一家人。咁樣咧會令我好想繼續買。哦，好靚喎！行咗一陣又肚餓啦，所以就去咗食壽喜燒。呢一間餐廳嘅價錢算係比較平價。咁我哋就嗌咗兩個套餐，一個咧係最平嘅套餐就4500 yen， 另一個中級嘅咧就係5300 yen， 同樣都係會有店員幫你烹調。佢每一個套餐都係有三塊肉，但肉咧就比較薄。第一、二塊咧佢都會幫我哋烹調，但最後一塊咧就會俾我哋自己煮。台面上佢有兩個壺，一個係清水，一個係醬油，所以就可以調配翻適合自己嘅濃度。食落去咧，我覺得中級嘅和牛係真係比較有牛肉味一啲。而呢一間店鋪好貼心嘅位咧，就係佢會有兩隻蛋提供俾你。又行了阵街之后就够钟吃晚餐了，我们就去了排队吃这一间柠檬牛舌，这一间是非常出名，所以我都排了差不多成一个钟。
咁我就叫咗最平嘅套餐，咁就需要2640 yen。一个套餐就包含咗生肉泥、牛舌、白饭任装、沙律、牛舌汤、一个酱汁炖牛舌。牛舌虽然厚，但系好嫩同埋好弹牙，所以我都几推荐大家嚟食。不过就建议 book 位，咁就唔使排队啦。嚟到家姐喺东京嘅最后一日，咁就去咗食佢非常想食嘅山肠。呢一间餐厅系白名乌冬店，佢有两个套餐拣，一个系1500 yen，另一个系1800 yen。点餐嘅时候咧，店员系会问你想要冻定热嘅乌冬啦，粗定细嘅乌冬，同埋想拣饭或者甜品。店员全程都系用日文问啦，咁唔识日文嘅我哋都有啲慌张。好彩隔篱坐咗台台湾人，佢哋帮我哋翻译。以呢一个价钱嚟讲，食物质素真系非常之唔错。佢个柴鱼炊饭都系非常之好食，不过我就麻麻地去个天妇罗，而且同个天妇罗煎酱都唔系好夹。食完山肠之后咧，就发现隔篱有间食番薯雪糕嘅铺头。食落牛乳雪糕好香，但番薯就味道话好甜。最后一站我哋就去咗上野。行咗一阵街之后咧，就去咗我家姐非常之想食嘅海鲜店。呢一度嘅海鲜都系非常之平啦，生蚝三只只需要1000 yen，仲有当日限定嘅刺身拼盘。虽然只系平日四点，但入边都系非常之多日本人。生蚝我就冇食到，但系我家姐话非常之新鲜。至于刺身拼盘，我都系觉得非常之新鲜，入面嘅拖螺我觉得可以媲美奥马卡西食过嘅。食完呢一餐之后，我家姐都够钟翻香港，所以我嘅独游又开始了。